今天初發現，遙共他見一面，那份快樂太新鮮。我一夜失眠，仍知心裏現，問為何共他見一面，美麗印象似初戀。望着時，望着那目光閃電，那剎那接觸已令我倒跌，分鐘都盼望緊給見面，默默地處後亦從來沒怨，分鐘都渴望與他相見，在路上碰着仍樂上幾